議會只是良政的開始，民心才是善治的根本。我希望我和89位的同事一起去監督政府，協商議政，凝聚人民心，令到为国家、为香港贡献更多的力量。1月3日，香港特区第七届立法会90名议员在特区行政长官林郑月娥的监视下完成宣誓，这也是香港特区完善选举制度后产生的首届立法会。新当选议员吴杰庄以改善经济民生作为自己的议政目标，而青年创新创业也是他未来四年重点关注的议题。我们香港的股市很发达，但是创业板这一块还是相对比较弱，已经20年了，但是这个创业板的市值加起来才几百亿，跟那个主板的几十万亿差太远了。所以整个创业板的机制，我们的政策上面能不能把它再改善完善一下，也可以吸引更多的基金到香港。因为科创这两头嘛，一个是人才，一个是基金，加起来的话就会有一个新的一些自主创新的产品。吴杰庄来自香港一个普通家庭，生于汤房，长于公屋，虽无任何资源背景，但从小立志创业。2001年的911事件震惊全球，令全球股市大跌，但却让吴杰庄看到了商机。25岁那年，他成立了一间科技公司，专攻生物特定识别和资讯保安技术。创业容易，守业难，与其他青年创业者一样，吴杰庄也遇到过技术的瓶颈和市场的抉择。当时我有两个选择，要一个就去美国，要个去北京。找一个更高的技术的一个发展的合作伙伴，其实美国那边我已经找到一个大学了，我可以去了，但是最后我还是选择再回到北京清华大学，因为我看好我们国家发展。第一，首先我是中国人，我觉得我去国家发展我是有安全感。第二，我也当时候刚刚2008年有北京奥运，我觉得北京那个城市应该未来会更漂亮、更好、更多机会，我就选择了去清华。最后我的产品也算是成功吧，在2006年。利用在罗湖，这个关口人脸识别，当时应该是全世界最多流量的一个人脸识别的产品。自身的创业经历让吴杰庄切实感受到融入国家发展大局的机遇和红利。从“十四五”规划到爱国者治港，从前海方案到中央惠港八条。在他看来，香港青年前景广阔，让更多青年人认识和了解国家是吴杰庄未来的发展方向，也是他进入议会服务香港的初心。我想大力在推动香港青年认识祖国。过去10年其实我也办了不少的实事团嘛，因为我们每一所大学都在粤港澳大湾区有一些内地的校区，如果这个更好的落地之后，我们香港青年大学生有机会每4年起码有半年时间，可能到1年时间，可以在内地的校区来学习。那住下来，他们可以更认识祖国，更了解国家的发展，也可以认识更多的朋友在内地。以后对他们未来的发展，对国家未来的发展也是很好的。